周四早上，炸弹气旋袭击东岸的多个州，造成超过32万名用户停电，其中包括纽约的3万9千名用户、康州的4万5千名和罗德岛的2万6千名用户。国家气象局对东北岸的700万居民发布洪水警告，降雨将达到3英寸，封闭地区更有可能达到6英寸。周三晚上和周四会是雨最大的时候。另外，国家气象局还对北卡到缅因州之间14个州的6000万居民发布暴风警告。周三和周四，在纽约市、波士顿、波特兰和缅因，风速加上阵风可达到1小时39英里。周四和周五，新英格兰地区的多个班机将延误或取消，而在纽瓦克和拉瓜蒂亚机场，强风已经造成多班机延误。这几天，炸弹气旋将让气温降低华氏5到20度，狂风和暴雨则将一直持续到周五。新唐人记者王于鹤纽约报道。